大家好，我是鸟蛋。今天我们要玩这款快枪射小鸟游戏。那我们现在就赶紧开始吧。先来玩个生命OK， 开始。好快！射你 ！OK， 这样就结束了。开始游戏。滑鼠嘞。等一下，滑鼠嘞，滑鼠不见了。OK， 生命模式。笨色在哪？这样就结束。那我们试一下时间模式。OK， 时间模式，应该就不会。配一个炸弹。时间模式比较久，所以就来玩时间模式。OK， 开始。时间冷静时，
观看。